弟兄姊妹们，主内平安。好，今天我们一起来读圣经以弗所书第四章十一到十三节，请大家一起来。他所赐的有使徒，有先知，有传福音的，有牧师和教师，为要成全圣徒，各尽其职，建立基督的身体，只等到我们众人在真道上同归于一，认识神的儿子，得以长大成人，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问题啊，我们在座信主的四十年以上的有没有，请举手。哦，有两位，四十年以上的，哦，不容易。三十年以上的，哦，三十年以上，还没有。啊，二十年的，啊，二十年的哈，十年的，信主十年，哦，十年的就比较多了哈，啊，五年的，五年的，信主五年的，哦，这边有几位，这边有几位，好，两年的，哦。啊，一年的有没有？哦，一年的啊，你看，我们教会哈，从四十年开始啊，啊，五十年的有没有？没有。啊，我们看啊，有不同的年龄层啊，不同年龄层有五，有四十年的，三十年，一直到现在有一年的，刚刚受洗信耶稣一年的啊，啊，那么我再问一下啊，我们在座的。啊，已经有在教会参加服事的，请举手。嗯，很不错啊。那还有其他的还没有，是不是？还有很多没有啊。所以我们今天我讲的题目是什么？走入命定啊。我们要从什么？信徒要到门徒，是吧？啊，信徒很简单，你叫信耶稣就好了。但是呢，门徒就不简单了。对不对？门徒要怎么样？要服侍神的，要服侍神啊。那么这边我们看到，一个是信徒，一个是什么？平信徒啊。大家有没有听过平信徒这个名称啊？啊，可能有些人听过，有些人没听过啊。那门徒啊，大家也都知道哈。那么什么叫平信徒哈？以前我在教会里面常常听人家讲到平信徒，那我以前在想，这平信徒到底是什么平啊？是这个平坦的平吗？还是贫穷的贫啊？那我一直在想，到底这是平信徒代表什么意思啊？啊，到底是平坦的平？那这些人都是躺在那边做基督徒的，是吧？那么有些人贫穷的贫，就表示这些人怎么样？什么都不懂，那么来了教会虽然很长的时间，但是灵里面非常贫穷，什么都不懂的啊。那我一直是想想，到底这个平信徒到底是什么平啊？是平坦的平还是平啊？后来我就从一份资料上面就看到什么叫做平信徒啊，这平信徒怎么来的啊？啊，后来人家就讲，这是可能有一些的从日本的教会里边传过来的。为什么日本人啊，他们常常在一个团体的中间前面加一个平字啊，像平社员或者平什么，这什么意思呢？就代表这一群的人在这个团体里面他是没有担任任何职务的，那这些人就称为什么平社员，而且平会员是凭什么啊？那么平信徒意思就是说，这些的人在教会里面他不担任任何的职务的，所以称他们为什么平信徒。但是上帝的意思是不是这个样子啊？上帝的意思并不是这个样，上帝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成为什么啊？成为门徒，对不对？还不是信徒啊，信徒很简单，只要相信就好了。我们信耶稣，我们都知道信耶稣可以得永生就好了。但是上帝心意不止如此，上帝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做什么？主耶稣的门徒啊。我们看马太福音啊，
啊，二十八章十九到二十节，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来，请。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这是主耶稣要离开世上之前对门徒讲的话，说你们要去使万民做什么？做我的门徒，不是做我的信徒，是不是？啊，主耶稣不是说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信徒，乃是要我们去做什么？做主耶稣的门徒。啊，今天我们可能有很多的弟兄姐妹还是停留在什么信徒的阶段啊，而且不但只是信徒，是一个平信徒，是不是啊？我们从今天开始，我们听了这篇信息以后，我们不要再做平信徒了，我们要做什么？要做门徒。那做门徒要怎么样？要起来服侍神了，是不是？我们不要做了一辈子的什么平信徒啊，我们要开始，从现在开始，我们要做主耶稣的门徒，我们要开始学习怎么样，怎么样去服侍神啊！所以今天我跟大家分享题目就是什么？从信徒我们要到什么门徒？我们要成长，我们的生命要长大，我们不能一直停留在那样啊平信徒的一个阶段里面，我们要成为主耶稣的门徒。啊，那要怎么样才能够成为主耶稣的门徒呢？啊，我们看第一个，要成全圣徒。啊，我们看下面刚刚我们读过的经文，以弗所书四章十一到十二节。好，我们一起再读一遍，来，请。有先知，有传福音，有牧师和教师，为要成全圣徒，各尽其职，建立基督的身体。这边特别讲，上帝赐给教会的有使徒，有先知，有传福音的，有牧师，有教师。那上帝为什么要给教会里面赏赐给教会有这么多恩赐的这些的一些的弟兄姐妹呢？是为了什么呢？为了要什么？成全圣徒。什么叫成全圣徒？什么叫成全圣徒？好，我们在中文上我们好像看不太懂啊。什么叫这成全圣徒？成全，如果我们从英文圣经上面，他写的是什么？ Equip his people， 就是要什么呀？训练。 Equip 就是训练的意思嘛，装备的意思嘛，是不是？就是要装备他的什么？他的百姓。上帝要装备他的百姓啊，我们要成为怎么样？成为神的门徒，首先我们要什么呀？要接受装备。我们要接受装备以后，我们的生命才会长大。如果我们都是不接受装备，都不愿意接受装备，那我们的生命如何的来长大？所以这边保罗在以弗所书四章这边十一节特别讲到，上帝有赐给这样五种恩赐的人啊，一个使徒、先知、传福音啊，牧师跟教师，这五种职分的这个人是为了什么呢？是为装备他的百姓啊，是为了要装备神的百姓啊。那么今天我们每一个礼拜来到这边做什么呢？我们来听神的话。听神的话的目的就是什么？就是要装备我们，是不是？就是要装备我们啊。然后呢，我们每个教会里面啊，每在周间的时候都有什么？有小组，是吧？那小组做什么呢？小组也是要为了要装备我们。我们礼拜天听了主的信息以后呢，我们接着在小组里面，我们有一些讨论分享。我们借着小组的活动啊，有一些的见证，把神在我们身上的一些的经历分享出来，把我们礼拜天所领受的信息怎么样，透过小组以后，让我们的生命被提升，让我们怎么样可以成为主耶稣的门徒啊，让我们把礼拜天听的信息怎么样使用在我们的日常的生活的当中啊。所以神要怎么样来使用我们？
首先他要训练我们，透过礼拜天来装备我们，透过小组的活动，让我们把听到的神的话运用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还教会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聚会，什么？祷告会。我们大部分弟兄姐妹都没有来参加祷告会，是吧？祷告会做什么？就跟上帝交流嘛。你有些什么需要，有些什么问题，都可以在这边向神祷告。当你在这边呼求神，神就怎么样？就来到我们的当中做他的事情。啊，所以我们要先求神的国和神的。上礼拜我听到那个李志啊，有个好消息，李志拿到 PR 了，是吧？这是不是大好消息？我们知道我们教会为他祷告了多长的一段时间啊，从他来到教会以后，我们就知道，哇，他要申请 PR， 是不是？教会就一直不停地为他祷告，借着祷告，我们跟神怎么样交流？那李志很棒。我看到他刚信主才怎么两年的时间，虽然很短的时间，但是我们看到他生命有很大的改变。他有没有服侍神？你看他今天穿的衣服就不一样，是吧？这就代表一种什么服侍的一个象征，对不对？代表他在服侍神。所以圣经讲的一点都没错，你们要先求神的国和他的义，怎么样？其他的一切上帝都会加给他。神说的话必定会实现的。所以为什么说我们要信耶稣啊？我们知道耶稣是那位独一的真神，他听我们的祷告。所以教会有这像这个聚会都是非常重要聚会。我们教会还有在过去我们常常有什么，在那个有一些门徒的训练的聚会，这些都是为了要装备我们，为了什么呀？成全圣徒，来装备我们，使我们成为一个能够被神所用的一个器皿。在刚刚读过圣经里面特别讲，我们要装备这些圣徒，装备神的百姓的目的是为了什么？为了要建立什么？基督的身体。什么是基督的身体？基督的身体就是教会嘛，就是我们教会。教会的头是谁呀？是基督，对不对？我们都是什么？身体里面的一个肢体啊。教会就是指的就基督的身体。所以我们在一起啊，接受了装备以后，我们再一起来怎么样来服侍，来建立我们的教会啊。所以当一个人要成为耶稣基督的一个门徒的话，我们要接受装备。当我们中国人有一句话说什么，近朱者赤，近朱者赤，什么近墨者黑，是不是？这什么意思啊？就意思说你亲近谁你就会像谁嘛，是不是？就这意思。要说简单一点啊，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啊。我就讲到我那个小外孙小外孙从小的时候，人家就讲的说他长得很像我就很像我那么现在慢慢长大了，他的动作也像我，因为什么？他从小就跟我们生活在一起嘛，越来越像我连那个读圣经都像我。你知道他虽然现在年纪还小，孩子刚刚才上高中他每一天都在读那个什么活泼的生命。我们在这边有没有哪个孩子读活泼的生命啊？没有。我那个活泼的生命是有英文版，如果你们想要你的孩子将来也能够读活泼生命的话，你可以找经纬传道或者找万军去订英文版，从小让他们能够学习圣经的话这是很重要。当你越亲近神，神就亲近我们，然后我们活出来的生命就会像耶稣基督的生命，我们才能够像什么？主耶稣基督的什么门徒所以我们的小外孙，有时候师母还有杰西卡他们叫他说这个小公公。为什么叫他小公公？因为他很像我嘛，他不管外表长得像我，很多动作也都像我，
做事都是一板一眼的，啊，所以我们都叫他小公公，啊，所以当我们越亲近耶稣，我们越向耶稣学习，我们才能够成为什么？主耶稣的门徒，我们才能够从信徒变成什么？门徒。好，那么第一个，所以我这边各位提到，我们要怎么样成全圣徒？什么叫成全圣徒？就是要接受装备的意思。好，第二个我就要讲到各尽其职啊。那么什么叫各尽其职？我看下面一段经文，刚刚读过的哈，这边讲到各尽其职。什么叫各尽其职？我们可能从这个中文的翻译上面还不太清楚啊，它真正的意义是什么？如果我们读英文圣经，这边讲到什么 ？For work of service， 什么？什么意思 ？Jessica， 什么意思 ？For work of service 什么意思？就是服侍的意思嘛。你看师母都知道。就是服侍的意思嘛，对不对？你接受了装备，最后的目的是为什么？为了要服侍嘛，不是你接受装备以后把它怎么样，把它放在肚子里面，对不对？我们 接受目的就是要让你成为门徒，对不对？信徒你只要相信就好了，信耶稣可以得永生就好了，有需要向主耶稣去求就好了。但是做门徒不是那么简单啊，门徒你要跟师父来学啊，师父怎么做你也要跟着怎么做才对嘛，是吧？主耶稣怎么做你要跟着怎么做，那才叫门徒嘛。所以这边各尽其职，意思就是说你要起来服侍啊，啊，服侍的目的是为了什么？为了建立基督的身体。今天我们服侍目的是做什么？啊，我们看到很多弟兄里面穿着背心站在门口，我们是为了什么？建立基督的身体嘛。当有新人来的时候，你就要走出去去欢迎他嘛，是不是？啊，欢迎他啊，你带他来到进到教会，介绍教会给他。这才叫服侍嘛，是不是？就是为了要建立我们基督的身体嘛。所以今天讲到第二个，就是要各尽其职，建立基督的身体。那么上帝赐给我们有使徒、先知，那这五种职分，他到底这些职分里面，上帝给他哪些的恩赐啊？我们看下面一个。在这五重十事里面，有使徒，有先知，有传福音，有牧师，有教师。这个五重职事啊，这五种职事里面，每一个职事他都有不同的恩赐给他啊。那么使徒呢，他有宣教的恩赐，有信心的恩赐，有领导恩赐，有行神迹的恩赐，有治理的恩赐。我们看见以前的圣经里面记载的耶稣啊，耶稣那时候出来啊，传福音啊，啊，教导门徒，最后呢，让这些的门徒成为什么？成为使徒啊，成为使徒，然后出去传福音，出去宣教啊。所以使徒呢，他有这几样的恩赐。那我们再看先知啊，我们平常可以用手来做一个例子，就很好记住啊。这五重职事到底哪五个？这大拇指就代表什么？使徒，是吧？使徒是做吗？做头的，带头的，对不对？啊，带头的啊。然后呢，这个食指，我们可以讲说吗？先知，先知是做什么？他可以指方向的，是不是？先知会发预言的，可以告诉我们方向。所以在旧约时代，很多的君王啊，他要做些什么事？啊，先知会告诉他啊，你应该怎么样，应该怎么做啊，然后他照着神啊所说的话去做啊。所以先知是做什么呢？指方向的。所以先知他有什么？有说知识的言语啊，智慧的言语，还可以分辨诸灵，说方言，方言，还有医治、敬拜，还有祷告啊，这些都是什么？跟先知的恩赐啊有关系的哈。那么第三个哈，啊，第三个是传福音。传福音，我们的中指是五个手指中间最长的是什么？中指。
那意思就是说宗旨是怎么样，它的目的是什么，叫我们要进到人群的当中去。你传福音不可能在教会里面传福音吧，是吧，一定是到人群当中，所以啊，宗旨是最长的，对不对啊？传福音的你就要到人群里面，进到社区里面，进到学校，进到你的工作岗位里面去做传福音的工作，是吧，把人带到教会里面来，是吧啊，所以传福音的他有接待的恩赐啊，像我们立香传道是最有接待的恩赐，所以一看到一个新人，所以他很会传福音啊，他抓到一个新人他说他绝对不会放过的啊。那么我们再看第四个，第四个是什么，牧师啊，牧师，牧师他有牧养的恩赐啊，有劝化的恩赐啊，施舍帮助人怜悯，还有什么服侍的这些恩赐啊。其实我不是牧师的恩赐啊，那师母才是真正有牧师的恩赐，是不是啊？师母是看到人啊，他有怜悯的恩赐，有施舍帮助人的恩赐，服侍的恩赐，这些在他身上都可以看得到的。啊，那么最后一个是什么？教师，教师是什么？小拇指哈，那五个手指大家都记得吗？小拇指是做什么用的？挖耳朵嘛，是吧？小拇指就挖耳朵嘛，就把神的话一点一点把你的嘛放到你的耳朵里面去，让你听进去啊。所以我们的五种使徒是带头的嘛，是吧？使徒、先知、传福音、牧师、教师，记住了没有？那这五种恩赐怎么样？要各尽其职。单单有个大拇指有用吗？没有用。有个食指有没有用？没有用。所以这每一个手指要一起，这个东西才能够抬得起来嘛，是不是啊？这工作才能够发挥它的功能嘛。所以五种恩赐要互相的配搭，配搭的合适，这教会就建立起来了。所以教会需要这五种恩赐的人一起来怎么样来建造啊。所以神所赐给教会建造教会的恩赐有这五种不同的恩赐。那我们要想一想，到底我是属于哪一种恩赐啊？过去我们有做过 ID 测试，很多弟兄姐妹有做过 ID 测试嘛，是吧？所以你们应该晓得你的恩赐在哪里，我们就要好好的发挥神给我们的恩赐，对不对？我们不能把这个恩赐怎么样埋在土里面。主耶稣讲过一个故事哈，讲说有一个人要到外国去，所以就把他的仆人都召来了啊，就把他们的家业啊就分给他们，一个给5000，一个给2000，一个给1000。结果给5000的这个人怎么样，用他的5000块钱又去做生意，赚了5000块钱。那给他2000的，他就用了2000又去做生意，又赚了2000，是不是？最后那1000的呢，他把这1000块钱埋在地里面了。所以后来这个到国外去的这个主人回来了，就开始要跟他们算账了。那个给他5000的，他又赚了5000，啊，那耶稣怎么对他说啊？这主人就怎么对他说啊？他说：“你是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是吧？你在不多的事上怎么样忠心？我把许多的事交给你去管理。”然后你也可以进到我里面跟主人一起享受他的快乐。那么2000块的也是一样，因为他也给他赚了2000回来啊，啊，所以他讲说你也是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啊，你在好多的事上啊都有忠心，所以我要给你更多的事让你去管理，你也可以进来享受主人的这快乐。但是那1000块钱的，给他1000两银子的，他把他埋在土里面，那个主人怎么对他说？你是又懒又恶的仆人。我们愿不愿意做又懒又恶的仆人？我们在座没有一个人想要做又懒又恶的仆人，是不是？我们都希望我们是一个什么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啊。所以对那个1000块钱那仆人怎么说？把你丢到那个外面的黑暗里面，你要在那边哀哭切齿。
所以今天我们信的耶稣，我们不能做一个什么平信徒，做一个什么都不做的。我们应该要，当你信耶稣的第一天开始，我们就要想到，我要开始接受装备，我要开始起来怎么样服侍神，我要各尽其职啊。这边中文把它翻成各尽其职，意思就是说我要起来，我们要去服侍，服侍神，一起来建造这间的教会。所以当这个我们弟兄姐妹每一个人都起来了，我们都开始服侍了，这教会是不是就建立起来了？教会才能够真正被建立起来啊。所以第二点哈，我们接下去我们看下面第三个，我要讲到建立基督的身体。什么叫建立基督的身体？这边讲为要成全圣徒，各尽其职，建立基督的身体。什么叫基督身体？我刚讲过，基督身体就指的什么？教会说的啊，基督是我们教会的什么元首？我们都是这教会里面的肢体啊，所以要建立基督的身体，我们要怎么样去建立？要建立基督身体，不是靠牧师啊。我们过去常常想，哎呀，建立教会是牧师的事情啊，是师母的事情啊，是不是这个样？不是，是这五重的执事都要一起起来，是吧？只不过在过去的历史里面，啊，当初啊，都是以这个什么牧师来负责来带头，其实这是不对的。在教会里面带头，其实应该是使徒的，有使徒恩赐的来负责来带头的。然后其他的先知啊、传福音的牧师教师，每一个都是要一起来配合，一起配搭，一起服侍啊，这样才能够把这个教会的建立起来啊。所以建立基督的身体要靠的五重指示。好，我们看下面啊，下面有一段经文，我们一起先来读这以弗所书2:19-22来，请。这边这段经文里面特别讲我们建造这个教会啊，那么教会是怎么样被建造起来？是建造在什么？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啊，因为使徒跟先知他们会能够从神来领受到神的话语，然后透过他们把神的话语怎么样传递出去，所以是建造在使徒。在旧约时代啊，我们都常常看到很多的先知啊啊，那么在新约时代的使徒，那么教会是建造在什么？使徒跟先知的根基上面。那么意思就是说，教会是建造在使徒跟先知的这样子恩赐的啊，是来作为什么教会建造的根基，因为他们可以从神那领受到神的话语。然后透过这样一个神的话语，然后把它传递出去，来建造这间的教会啊啊。那么所以呢，啊，这边讲说，其实有后面那句话更重要，就是有基督耶稣自己成为什么房角石，房角石，意思每一个房子的建造的时候，有一块石头是最重要。尤其以后你们可以到别的教会去看一看的时候，他们建造教会都有一块石头啊，那个房角石。那么所有的石头呢，所有建造房子的时候都是以这个房角石为基准，然后要跟这个房角石对齐，那么这样子建造出来才房子才能够平稳啊，才能够正确啊，那房子就不会偏不会歪掉啊，不然的话房子会盖歪的，那很啊，到时候就倒掉了啊。所以以基督耶稣自己为什么房角石，当每一个人都是
对准了这个房角石，这个房子建造 才是一个非常 正的、啊、那么这边讲各房靠它怎么样联络的合适、啊、这边是指的什么不同恩赐的人可以要怎么样要联络的合适、啊、那么这五种恩赐的人要配搭的合适，这个建造这个教会才能够稳固、啊、那么渐渐的、啊啊、成为什么主的圣殿、啊、你们也靠他被建造成为上帝怎么样借着圣灵居住的所在、啊、那么这是教会说的、啊、好，那我们再看下面 一段。那么我们看主耶稣，主耶稣当初要建立教会的时候他怎么样建立的、啊、这边我们一起来读，来请。那时耶稣出去使徒、啊、当初主耶稣要建造教会他差派这些门徒出去、啊、这些他所拣选的这十二个人他称他为什么为使徒。好，我们再看下面一段圣经。好，一起来读，来请。耶稣差这十二个人出去吩咐他们说，外邦的路你们不要走，撒玛利亚的城你们不要进，宁可住以色列，谁走谁上，说天国、啊、他、啊、这个拣选的十二个、啊、人出来当 称他们为使徒，然后就差派他们出去去传福音、啊、去建立教会、啊、那我们再看下面一段圣经、啊、使徒行传五章十二到四十节，来请。好，我们看到主耶稣、复活升天了以后、啊、就看到使徒行传、啊、接下来使徒行传、啊、那教会、啊就建立起来了，然后许多的耶稣的所差派出去的使徒就在各地方去建立教会、啊啊、然后这些使徒呢因为行了很多的神迹，因为这些使徒都是什么神所拣选的，那么耶稣所做的事我们看在使徒行传上面也都可以看得到、啊、他们也在行神迹也行奇迹、啊、所以这些使徒呢就受到怎么样这百姓的尊重，而且很多的人都因着信了耶稣、啊、所以我们看到整篇的使徒行传所讲的都是这些使徒、啊、所做的一些的工作。好，所以我们看到整个教会的建造是靠的什么使徒、啊、来建造的、啊、另外还有一个我们刚刚讲的什么先知。好，我们看下面一段、经文，来我们看下面一段经文。好，箴言的28:29-18，好我们一起来读。没有异象民就犯次，唯遵主律法便为有福。教会为什么没有动力，为什么没有动力？因为我们没有意向，是不是？教会没有意向就没有动力。所以我们、箴言29:18特别讲到，没有意向民就犯事、啊、为遵行律法的便为有福。要有意向、啊、所以我们教会有没有意向？我们教会的意向什么？周报上有，大家可能都没有注意到哈，周报上面讲我们意向宣言是什么？传承使命，全能相要，力行圣经，迈向荣耀。这是我们台北灵粮堂当初建立的时候就有的这样意向。那我们是他分堂，就是跟啊遵照台北灵粮堂的这样意向，我们继续的把它传递下去啊、所以我们教会的意向也就是什么传承使命，全能宣教，力行圣经，迈向荣耀、啊、这是我们的意向、啊、所以当我们有意向的时候，那教会才能够向前走、啊、那么小组我们将来也要有意向，
好，既然我们在这样一个使命下，我们小组的意向是什么？我们希不希望我们的小组也能够成长？我们希望我们小组成长，我们要意向，我们要怎么样突破我们目前的瓶颈啊？可能我们现在目前有些小组也到了一个瓶颈啊，所以没有成长，就是那些人维持的聚会而已。小组要有意向，当你小组有意向的话，保证你们的小组绝对是不一样。如果你只是为了聚会而聚会的话，你这个小组不会成长啊。当我们有意向，我们有一个方向，我们要突破，我们要改进，我们小组就不一样。但每一个小组都不一样，教会是不是也就不一样了啊？所以很重要啊！所以我们要建立教会，我们要让这五个怎么样恩赐都要完全的怎么样运转起来。好，我们再看下面啊，下面以弗所书四章十五到十六节，好，我们一起来读这节经文，来请。唯有爱心，凡事长进，连于元首，百节各按各职，照着个体的功用彼此渐渐长进。最当我们身体要怎么样才能够渐渐增长，就是说百节要各按各职，照着个体的功用能够彼此的怎么样相助。当五种恩赐怎么样能够一起的运转起来，这个教会就能够渐渐的增长。那么我们看要怎么样来运转，下面这边有一个五重职事的运转的运作的方式啊。那么当一个传福音的人啊，到外面去传福音，就带了一个慕道的朋友来到教会，这时候他会把他交给谁？首先他会交给牧师，对不对啊？交给牧师。那么牧师啊，就牧师他的恩赐在哪里？他是牧养的恩赐，对不对啊？牧养的恩赐。但是这个牧师牧养了半天，就看这个小孩啊，这个带进来的这慕道朋友好像生命没有什么长大啊，他还是那个样子啊，都一点没有成长，那怎么办呢？他就去找什么？找先知，去问问先知，哎，这个慕道的朋友他的恩赐在哪里，对不对？要先了解他的恩赐在哪里，对不对啊？就先知啊，就把他带来啊，了解了一下啊，然后就告诉他，哎，你的恩赐在哪里，你应该接受什么样的装备，是吧啊？这个时候呢，就先知就把他怎么样带到哪里去，带给教师，对不对啊？教师就按照他有的恩赐给他一些的什么呀装备啊，然后训练以后最后怎么交给谁啊？交给这个什么使徒，使徒就按照这样一个恩赐把他分派出去啊。你有传福音的恩赐，就把叫让他出去传福音啊！你有这个牧养的恩赐，你就去做牧养的工作啊！你如果有先知的恩赐啊，这个人会祷告，就让他怎么去做这个祷告恩赐的方面的工作啊！那使徒就是怎么在那边做一个负责的人，去带头啊，把这些的不同恩赐的人把他分派，所以就整个的教会就开始怎么样运转的，每一个人都成为一个什么有用的人，是不是？所以上帝赐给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有用的，好吧？告诉你旁边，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有用的，每一个人，上帝都给我们不同的恩赐，对不对？我们都是有用的，我们绝对上帝不会创造一个废物给我们，上帝所创造的都是好的，所以我们要相信我们自己，对不对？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有用的啊！所以教会要成长，我们一定要怎么样？要各尽其职啊！刚刚又讲各尽其职，我们不但要接受装备，我们要起来服事，然后我们要按照上帝所量给我们的恩赐
然后去怎么样去服侍啊，那么整个教会就被建造起来了。好，那么最后一个我们来看第四个，就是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好，我们再看到以弗所书刚刚13节，好，我们一起来读这节，请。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啊，一个教会要长大，最后的结果要满有基督长成的身量啊。那么要建造教会，上帝要挑选什么样的一个人啊？一个家庭主妇哈，如果今天叫你到菜场去买菜啊，你要去买水果，你会买什么样的水果？你会不会买一个很大的啊？我就挑那大的，而且买一些比较便宜的，会不会？可能不会吧。啊，你一定要会去挑选那些成熟的，是不是？吃起来又香又甜的，对不对？你绝对不会光去挑一些比较大个，有些大的不中用啊，大的不好吃，你挑了有什么用？便宜的虽然价钱很便宜，不好吃也没用，所以你一定是挑选那些怎么样成熟的啊啊，那么又香又甜的，你一定是挑选这样的一个水果，是吧？其实上帝要使用我们，其实也是一样，他要用的一定是一个什么？成熟的基督徒，是可以使用的基督徒，是什么呀？满有基督长成身量的这样一个基督徒啊。那么怎么样才能够成为一个满有基督长成身量的基督徒呢？有两点，这边第一个就是要在真道上面，不是啊，这边红字哈，第一个要在真道上同归于一的啊。第二个呢，是要认识什么？上帝的儿子的，对不对？今天我们在真道上是否同归于一啊？这非常重要。一个教会，如果我们在教会里面人很多，但是我们教会里面的人在真道上没有同归于一的话，那教会就会走向什么？走向异端去了，是不是？啊，就会走偏的道路去了。所以我们必须要在什么真道上同归于一，我们的信仰是一样的，是不是啊？那以弗所书曾经讲过，那个怎么样有几个七个一，哪七个一大家记不记得？一主，一信，一神，还有呢，我们在一个身体，是不是？一个身体，还有一个圣灵，还有什么？一个指望，是不是？哦，在以弗所书那边特别讲到这几个一，有七个一啊。当我们大家都是同归于一的时候，我们的信仰是一样的，我们不会走偏的道路，是吧？我们怎么样？啊？刚刚还少了一个一洗，我们受的是同样一个洗礼，所以在这个七个一的里面，我们才能够什么呀？同归于一，我们才不会走偏的道路。可能有的是这样子，有些是这样子的，那就会可能有些就变成异端了，是不是？所以第一个，我们要在真道上要同归于一；第二个，要认识上帝的儿子。今天我们在座的大家都认识上帝的儿子吗？上帝的儿子谁啊？耶稣基督。我们认识的是什么样的？我们是外表的还是实际的？这很重要。可能有些只是听的很多哈啊，但是不一定完全的认识。那有一个主日学的老师哈，有一天就讲一个故事给那个孩子听哈，他就讲了那个彩虹之约
啊，有没有听过彩虹之约的故事啊？就讲了一个彩虹之约的故事给孩子听，哦，他就讲到挪亚方舟，啊，又讲到这个这个耶稣怎么样拯救这个挪亚这一家啊，不是上帝怎么拯救挪亚这一家人啊？后来后面最后讲到什么呀？神借的彩虹跟什么？跟世人立约，对不对啊？讲到彩虹之约。那么他讲完这故事以后，有一个小朋友就举手就问老师，什么叫彩虹啊？啊，他听了半天他不晓得彩虹到底什么，因为小孩太小他不明白啊，就问老师什么叫彩虹啊。那老师就跟这个孩子们再一次解释，这彩虹是一种这个气象的一种的这个现象啊，就是当这个这个空中有一个像弧形的啊，就一道的这有彩几种不同颜色的这样啊，就叫彩虹哈。啊，那他讲了半天，是因为这个光波的长短不一样啊，那红颜色的这个波长比较长啊，那么其次的是橙色啊，是其次啊，红橙黄绿蓝靛紫。最短的是什么？紫色啊，是因为这个光波的这个经过在空气中的那个有水滴哈反射回来，那么造成这个不同的颜色，因为它波长不一样，所以造成不同的颜色啊。所以啊，讲了半天这个一些科学上的一些的尝试啊，那孩子说。老师啊，我还是听不懂到底你讲的是什么。后来突然在外面下起一场大雨，那大雨过后以后就看到天空就有一道彩虹，那老师讲，你们来看，那个就是彩虹。他讲，哦，我知道了什么是彩虹。所以有时候我们常常听了很多的知识，但是我们实际并不认识它。就像我们信耶稣一样，我们可能听了很多耶稣的故事，但是都是人家的耶稣，不是我们自己的耶稣。我们唯有自己怎么样，当你跟耶稣亲近的时候，你愿意照着神的话去做的时候，你才能够真正认识这个耶稣到底是谁呀，是不是？好，圣经里面有一句话说，我们来看下面最后一段的经文。好，下面一段哈，这边我们一起来读约翰福音14:12，13节，好，一起来读，来，请。我实在告诉你，我所做的事，信我的人也要做，并且，因为我往父那里去，成就得荣耀。这段圣经告诉我们，就是说，我耶稣对他门徒讲说，我所做的事，信我的人也要做。啊，并且要做比我更大的事，意思就是说，我做什么，你们要跟着我做。当你跟着我做，照着我话去做的时候，很多的事就发现，很多事以前我们不相信的事情都实现了。这样你才能够真正认识这位耶稣。所以要认识上帝的儿子，要怎么样认识啊？不是只是在知识上认识，我们要从实际的经验上去认识他。当我们愿意去照着神的话去做的时候，上帝会让我们做更大的事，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这时候你才会相信，哦，我们所信的神确实是一位独一的真神。啊，这边耶稣特别讲，你们奉我的名无论求什么，我必成就。教父因我的儿子来得荣耀。求主帮助我们，我们不要再只是做什么做信徒了，我们要做门徒，我们要按照神的话去做，我们愿意跟随神的话去行。当我们愿意跟随神去行，上帝会让我们真正认识这位独一的真神耶稣基督。所以有时候我们听的很多，但我们做的很少。当我们愿意听了神的话，又照着神的话去行的时候，我们看到那个事情就会在你身上实现，而且不但在你身上，可能会影响你的家族。
所以求主帮助我们，今天我们不是单单在这边听到，我们要行道，我们要按照神的话，我们相信我们教会就不一样。所以我们要从信徒什么呀，要到门徒了，我们不要再停留在信徒那个阶段，我们要到门徒的阶段，相信这个教会会不一样，我相信你们家人都会不一样啊。所以有时候我们常常看着别人都很好，我们为什么还是过这样的一个日子？求主帮助我们，上帝要把那个更好的事给你们，你愿不愿意去接受？你愿不愿意照神的话去做？今天我跟大家分享的啊，就分享到这边。最后我们请敬拜团一起上来。将自己献上当作活祭。